活不下去的时候，记得把这个视频拿出来反复的看，一定要点赞收藏。如果你总是像这样委屈你自己，就算是死了，你也不会解脱的。不要把自己逼到抑郁，不要把自己气出一身病。你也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啊，给自己留点余地。你要想讨好别人那样，先讨好你自己，不要再跟自己较劲了。牛角尖钻久的人是很难跳出那个思维怪圈的，就像一个橡皮筋，它弹性再好，绷久了它也会断掉。你那么在意别人的目光，一定也不想让外人看到你狼狈的一面吧。人生短短3万天，开心一天是一天。青春的大好年华总共就1万多天，不要在这么美的年纪去为了最没用的人和事浪费时间。你去旅游广交友，你熬夜为了追剧看小说打游戏都可以，但是不要为了那个不值得的人睡不着觉。人总是会死的，你这一生除了生死其他什么都不重要。